你好，老板娘，今天怎么收费？980。看着怎么不开心呢？这样，我给你讲个笑话，把你逗笑了，调费给我打5折，行不行？行。好，开始啊！世界上最安静的动物是什么？不知道。我告诉你啊，是大猩猩，因为大猩猩在生气的时候才会笑眯眯哟。无论钓多少，气势不能倒。好，兄弟们，咱们今天来到了波清有风啊，官方出去杀鱼，人均500斤，收费980啊。但是今天把老板娘逗笑了啊，调费打5折啊。然后今天是有4个奖啊，前3名4、3、2，然后干倒对头奖350啊。所以咱们今天把目标放低一些，能干倒对头大哥就 OK。下面开始聊，今天这场开上2000毫升的哇塞梨款了。添加剂体验3 6毫升，枣花蜜6毫升，黑焦糖10毫升，麝香酒5毫升，肉夹馍水比1比1.1，无日张开，快速搅拌。好，静置10分钟，等待饵料出丝。好，饵料出丝之后，加入红虫。好，加入2斤红虫，将红虫和饵料打散。OK， 这就可以了。出钩了啊！出钩了啊！快点！马克来了，大鞭8、6鞭。10几是18吗？18等于？是18吗？你这写的字儿不标准。18，好，18号大鞭 ，Let's go。好，18号钓位，进入钓位。好，兄弟们，马上开始啊！这坑限杆3.9米，咱们今天前期抢运这只3.6米20H 的紫电青创2代。线组是5.0，拉的3.0，新关东6号钓钩，浮漂用的是 H 杠2的3号10铅5.8克啊。咱们今天用肉夹馍做钓啊，因为这个底接口多一些啊，咱们今天调高一些啊，调的是4到5目之间啊，然后根据鱼口钓4到8目之间啊就可以了。好，开怼啊！来了。好，第3竿中鱼啊！哇，鱼个不小啊，小3斤了啊，掐不住。看着鱼的皮毛，肚皮雪白，一丝不挂，看着活性，不赖不赖了。逮起来！来了，老妹妹！好，有根！来了，老妹妹！
这鱼情不太好，兄弟们，刚不到1个小时，基本上静悄悄了，咱们得赶紧应变，得换细线了。对，现在一钩磨一钩虫啊，试试啊，咱换一只12英尺钓竿，3.0拉1.5。好，来了啊！哇，一大呀！据说流星坠落，是因为夜空在落泪。他是否也思念某个他睡梦中的谁？一夜温柔过后，却换来一转身干脆。我百口难辩，花花世界，也许早应该告别。没有你的晚安，我又怎么可能睡得着？怕你知道，又害怕你不知道。用痛不来唤出，却被反复错过了时效。眼泪呛着遗憾，竟那么煎熬。没有你的房间是被好，兄弟们，欢乐的时光永远是这样的短暂。又到收官交易的时候了，看看今天能否干倒对面大哥，程度上大老板，钓鱼，钓鱼。那美丽的天总是一望无边，有粒种子埋在云下面，营养来自这满地污泥，生根发芽，人人顺从天意。最终钓获458斤。好，最终钓获447斤。很可惜啊，咱今天没有打倒对头，对头比咱多了9斤鱼，但是还好，最后咱拿了坑3啊，奖金是200豆。这个坑呢，保出鱼率是8.5成，然后今天出鱼不好，出鱼只出到了5.6成左右啊，所以说老板又给每位钓友补了430块钱。今天前期旅行啊，自己没有捋顺啊，打得比较乱啊，比较燥，再加上今天的鱼个体比较大啊，都是在3斤以上，有时候一打对儿就切线了啊，所以说今天的失误还是蛮多的。还好今天给老板娘讲了个笑话啊，鱼票给打了个折，所以说博红颜一笑很重要。再见。